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破碎的石棉跟评价下不一样。它基本上是石棉还有水泥，它去混合而成的。石棉其实它是一种天然的，这个比较长的一个纤维。在制作石棉瓦的时候，其实会把这一个纤维打碎，让它变成比较短的纤维。我们可以看到石棉的健康危害里面，其实最主要的，它是从呼吸道进来，因为它是一个天然的纤维，不太会从我们的眼睛、皮肤进入。大部分在密闭的环境底下去使用的话，是安全无虞的。那唯一会有问题的就是，如果你把它抽出来，你就会暴露到。在安全使用，它就是在2层隔间里面的时候，在家务里面去量石棉纤维，事实上几乎都量不到了。在拆除作业的时候，会量到比较多。如果你真的本身要去做拆除或者捡拾石棉瓦，我们希望你还是要有适当的防护装备。这里面的装备稍微说明一下，第一个就是手套，这个手套基本上是防止刺穿的这个手套。另外一个就是因为如果你穿短袖，夏天你没办法穿长袖的时候，你穿短袖的时候呢，我们会提供这个袖套。除此之外，事实上会有3个这种 N95 的口罩。除此之外，这个护目镜基本上是这样子。我们在工作指引上基本上这个不是必要的。如果说因为你怕有一些扬尘混着，可能你也担心是有石棉，那我们建议这个也可以戴。当然，如果你本身有戴眼镜的话，事实上也不需要用到这个。所以但整组里面呢，这个防护包里面我们会提供这些东西。在捡拾的过程，因为提供了适当的袋子，所以只要放得进去袋子的，就尽量不要破碎它。那如果有太大片的情况底下，或者它已经碎得很细的话，你要用铲子把它铲起来，务必一定要用水去把它喷湿。那因为石棉纤维在湿润的情况下，它就不会飞扬在空气中，那就可以避免我们从呼吸道去暴露到。因为我们现在很多受灾的这个家户，事实上是大部分是老人家，对于一些作业他不太熟悉，就是说你现在有受损，先去跟公所讲，不然就跟环保局讲，我们有这样一个通报的程序。完了之后呢，你可能就要开始要拆，要装袋。那要装袋就是这样的防护装备。这个防护包基本上在公所有提供了那这个还是强调是因为是跟石棉相关的。所以这个防护包提供就是一般的民众，或许你就不需要这些装备了，留给这个需要做石棉拆除的这些住家那些实际作业的人员你家里需要有这样处理的方式的人所以等你装袋好之后呢，你就打电话跟公所讲说我装好了或者跟环保局说我装好了，那我们基本上现在在3天里面就会去跟你载走。事实上，我们本身是灾民嘛，然后我们自己本身也有石棉瓦的建物，在风灾后那个屋顶完全破掉。那除了我们之外，事实上我们整个村庄几乎每一户，不能说全部，但是应该有8、9成全部都有石棉瓦的建物在住家的旁边。过去可能是作为仓库或者其他农业用途这样子。那这一次破得很严重，风又很大，所以吹的整个我们村庄的地板都是，还是有一些部分石棉瓦是我们虽然已经尽量处理，但不知道该怎么处理的部分，我们希望政府能够介入帮忙，我们一起面对这个问题。这样，那也非常感谢环保局，在一开始就有主动的。释出他们愿意赶紧处理石棉瓦这个议题，在和政府合作的过程当中，也发现政府的人力上面也会有困难。那我们现在就是看看我们的民间这边有一些友好的团体，例如台南新芽这样，能不能或是其他的我们找其他的支点去把这些人力找进来我们灾区，然后。用正确的方式，用保护自己的方式，一起来慢慢把这些散落在路边没有人捡的石棉瓦，把它整理起来，然后至少让居住在这里的人可以比较安心一点，这样子。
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8月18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议会第4届第9次临时会正式闭幕。这届会期通过113年度总决算的审议报告，动议的订付款案有41件，而且伫临时动议，由民进党籍的议员提案，建议市府将超收的税金、甲交通罚款发还给市民。最后议会照案通过，交由市府检验。对此，市长嘛回应，原则上同意，但是当时的发放将会配合中央的时程。议会临时会18号的议程，主要审议各项的提案，甲伫临时动议顶。这届会期总共受理市府提案有43件，议员提案112案，其中垫付款案，大会拢同意垫付，或者是照临时审查的意见来通过。其中临时动议有民进党籍的议员，建请市府为体谅市民近来遭受天然灾害的痛苦。将超收的税额，甲伫超收的交通违规的罚款，以着现金普法来幸福市民，得到议会无分哪力全力的支持。那在法律上的问题，我们相信行政院跟立法院也已经沟通完之后，针对未来要怎么普发现金有一个一定的看法。到底多少钱？只要钱从速、从优、从宽，上好一个拢甲发1万，我感觉上好啦。对此，市长初步盘点，超收地方的税有8亿外。交通违规的罚款有4亿，大约13亿左右。坦白讲，以台南市的财政现在的状况不是很好，中央的一般性补助又大幅减少了50几亿，要挤出这13亿而不影响到市政的推动是不可能的，所以一定会影响到市政的推动。不过我们还是会合计啦，因为议长有才是。因为该案是临时动议来提出，至于当时要发偌济。最后，议长嘛裁决该案照案通过，送市府来研议，并建议市府伫后厝的定期会9月26进前，要做出明确的办理办法。台南新闻林跟杨顺怀采访报道。台南市大庆街元和宫甲新农店举办第17届信徒大会以及委员会改选，虽然顺利选出新任的委员。但是过去适当的财务明细、庙体装修工程严重等等的问题，并无做出解说，甚至庙内秀布、甲神桥等价值千万的文物失窃案，前主委王炳元回复记者的时阵，好亲像是跳针，最后是报警处理，配合调查。东西是在你的任内不见的，所以你会负起责任吗？我会想办法协助警方来追查这物件。敢有要负责任，甲元和宫放弃的古文物找回来？前主委王炳元面对着镜头挑战式回答讲，已经报警处理，只强调人袂走去。我袂走去啦，我动正正，我做生意人，我免得走去。本分局接获报案后，立即派员到场采证，并同步扩大调阅案发周边监视影像，积极侦办中。民测顶悬有人整理出文物放弃的部分，包括着桥东二石柳新桥、三顶文物桥、三角旗、8重秀布，还佫有一件石器、头旗、牛线，损失至少9000万。目前只会当呼吁各界莫收来路不明的文物。第2位邓某豪。第17届信徒大会嘛伫咧17号召开，当中大家上关心的，还佫有庙体漏水工程为虾米会拖3档？而且过去4档的财务状况拢还未对外公布。连宝生大地圣诞办道差节所开的钱，拢还佫是由罗祖所打。我先请问一下，你敢是在做信徒？信徒啊！现在信徒可以当乌托信徒？能拜托我啊！我嘛是当看演技啊！我是要平常袂使讲话。对伊个过程有疑的人吼，会当提出申复的诉愿。有信徒想要发言，煞互公所人员所挡。对着前主委王炳元的所作所为，大家犹原有侪疑问，该解说无解说。新一届的管委会表示讲，就要等正式交接了后，搁对外发言，也毋过时间也未确定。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2025年第12届亚洲 U15 青少棒锦标赛，8月17到23
伫台南亚太棒球场热情开打。这嘛是 U15 比赛，相隔23天再度回来到台湾举办。第12届亚洲 U15 青少棒锦标赛，这届赛事由亚洲棒球总会主办，台南市政府甲中华民国棒球协会承办，队伍包含台湾、韩国、巴基斯坦、泰国、日本、香港、菲律宾甲斯里兰卡等亚洲8支队伍参赛。开幕战由地主中华队迎战韩国队。体育署长郑世忠、台南市长黄伟泰也拢到场为选手加油打气。台湾其实已经20年左右没有举办过 U15的棒球比赛这一次亚洲 U15来台南举办，也希望未来有更多的机会，有更多的球队来这么好的球场来进行国际的交流跟比赛。很高兴来到亚太棒球场这边来参加今年亚洲 U15 棒球的锦标赛。首先感谢亚洲棒球总会对于我国举办棒球赛事、国际赛事的一个能力的肯定。特别感谢中华民国棒球协会的工作团队、裁判以及台南市府的团队们，能够协助促成这一次赛事顺利的举办。体育局表示，台南亚太国际棒球训练中心是全台1等的专业棒球园区。这次赛事也是新邦主妇球场落成了后，首次举办国际赛。希望借由比赛，让各个球队深刻感受台南人的热情甲完善的体育建设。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台南市善化区兴华市地中卫区18号举行动土典礼，由市长黄伟泰主持。伊表示，这个中卫区开发案不只是具有重大地区发展的意义，更加是市府推动土地活化、优化生活环境品质的重要里程碑。一晨，开地平安，国运昌隆。善化区兴华土地中卫土地大部分属于民国71年都市计划中划设善化区运动场用地。因为运动场以现行发展考量，已经无迫切需求，因此经过都市计划检讨后改变，为提升土地利用以及周遭生活环境品质，黄伟泰表示，兴华市地中卫面积虽然只有5.73公顷，但公部门会当取得大约2公顷的公共设施，包含地方池、公园、活动中心等等。这公共设施如果由政府开票的话，需要编列大笔经费，取得用地甲工程费用。现在以市地中卫方式，就会当无偿取得。而地主完成土地，嘛会当变成大体用地，会当讲是地主、政府、地方欢迎三赢局面。这个市地重划的意义在于，面积虽然只有5.7，但是公家部门可以取得2公顷的公共设施，包括滞洪池、包括公园、包括活动中心、包括道路，这些如果政府要开辟的话，就是一笔很大的费用，包括用地取得跟工程费用。而今现在就可以这个无偿的取得。对于地主有什么好处？对于地主，他们土地从农地从公共设施、公园用地变成了这个住宅区，他们的价值大幅提升。虽然面积缩小了，但对于政府地方的发展有很大的帮助，因为这个地方再也不是一个闲置的土地，变成一个公共卫生环境的一个死角或者脏乱的地方，未来就是变成一个发展完整的社区有很多公共设施可以让民众来游憩，所以说这个地方是创造了3赢，对于整体台南市的发展以及大南科周边地区的繁荣有很大的帮助。我们希望工程尽快顺利完工，能够带给地方繁荣跟进步。地政局长陈小美指出，善化区兴华市地中卫工程位伫咧善化都市计划东边，临近善化高中甲车头，交通便利，地理优良，土地总面积大约5.73公顷。工程规划涵盖公园、地方池、绿带甲道路等公共设施。中卫了后，会当完成大体区3.71公顷，公共设施用地大约2公顷。其中新片道路长度大约900公尺，公园面积大约是0.87公顷。地方池只是有效兼顾开发、防洪甲生态多重的目标。工程预计伫咧112年4月完工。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伫遮。
特色美食乐力哉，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每周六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主理时尚美学管理协会连续第5档举办创意美学设计公益竞赛。今年包括精油的纱纹、生活手工艺品以及影城花等等，总共有125件的作品参赛。协会表示，希望让中高龄的参赛者有比赛舞台，甚至有机会开创一场的第2春。宜兰区乐龄学习中心的长辈以陶笛、竖琴等乐器优雅演奏声中，为一年一度持历史上美学管理协会创意美学设计公益比赛加开序幕。会中来自中华、云林甲台南的参赛者，总共125件作品，拢呈现伫中南里活动中心。其中精心制作的手工精油泽，各种丰富的造型，使人赞叹，是个参照艺术品。另外，各种日常生活用品，透过拼贴起来是彩画，不止增加美观甲价值，更是独一无二的文创用品。这种卡数的装饰，加符合创意美学的概念。我会来参加这个比赛，是因为我有兴趣，而且这个如果我在深入的研究的话，我可能可以开班。希望说在这边能够取到经，那也能够互相的交流，对竞赛者创意的空间，让得奖者能够有自我的肯定。那这些手作都是应用在生活上会用得到的，所以我们才办这种比赛，让他们在未来职场，或者说想要创业或私下接订单、斜杠都可以做一些很好的一个比赛的一个竞争力。当然，这么多参赛作品，协会除了动员这经历丰富的专业老师来裁判，并以接受议员林美燕颁发顾问证书，感谢因为活动公益付出，嘛为个人社区的课程尽一份心力。我们是希望说他可以动手动脑，然后发挥创意，也可以互相联络感情。那这些东西呢，除了美观之外呢，我们还是非常的实用。慈力慈善美协真的是一个就是在社区也就扮演着非常好的就是角色，让我们大家能够把一些生活化的东西融入进来，美的东西。比赛到了尾声，南区区长嘛亲身到场颁奖，肯定协会提供舞台，让大家展现才艺。因有学习过的长者一起集结起来，然后参与这样子的一个才艺的一个公益比赛。那未来除了让他们对这方面有更大的一个兴趣以外，那也透过这样的比赛，能够让他们获得一个肯定，更加有成就感。这场比赛不只是一般的竞争，嘛是创意美学的交流甲合作，希望一档比一档更较有看头。台南新闻军职采访报道。市府观光旅游局争取海洋委员会海洋保育署补助，规划一系列海洋相关的活动。8月16、17号2天，伫黄金海岸的船屋闹热登场，吸引上千位的民众共同参与。台南市有真长的海岸线，甲日丰富的海洋生态。伫接近暑假的尾声，由着中央海洋保育署甲日地方来合作，共同举办2025海风生活节。16、17、2天，伫台南市的黄金海岸船屋闹热来登场，透过多元趣味的活动设计，带领民众对认识海洋、亲近海洋、到实践海洋的保护等。这边我们是海风生活节，其实在黄金海岸很棒的地方啊。今天天气也很好，有点风，那我们希望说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一起享受海风的吹拂，来到黄金海岸。很重要的这个开心是很开心，但是还是要注意守护我们的海洋。保护我们的海岸。常常我们市政府都在办净滩，为什么要办净滩？如果海滩很干净，干嘛要办净滩？就是因为有些人丢一些垃圾啦，丢一些东西啦，让
我们海岸有点污染哈，有点这个所以有些不干净了，所以说常常很多团体都要办净滩。因此呢，希望我们爱护我们的海岸，保护我们的海洋。今年海风生活节活动内容丰富多元，在环境教育的部分，有寓教于乐的海洋保育教育市集，佮伫海洋废弃的装置互动电视解说等。另外，还有丰富的艺文活动，包括文创市集、海洋守护创意工坊的 DIY、影视产品实作的体验等。望透过创新而且具有在地连接的活动形式，打造台南的滨海观光的新亮点。台南新闻综合报道。成功大学人文社会中心、李前甲大唐公司以及大众教育基金会签署学术合作甲交流备忘录。未来3方面将用学术的资源、产业的实力甲教育推广的经验，共同来推广台南的农业、食农教育以及人权的议题。伫成大副校长陈玉都的见证，成大人文社会中心主任杨正达、大唐董事长吴明昌以及大众教育基金会董事长简明仁，因3方面正式签署 MOU， 希望合作推广台南农业、食农教育以及人权等人文社会关怀。大众教育基金会所做的 contribution 真的是相当令人敬佩无怨无悔。然后不求任何回报，开坦从20年前从那个台北南迁到台南，那成大给我们一些训练、一些经验合作、一些指导，让我们虽然进步不多，但是至少我们有在进步，而且也希望能够跟那个成大继续的合作。我们和成功大学还有那个台南公司的合作，我们一定会能够开发出很多适合学生能够去踏查走读的地点路径。那我们基金会过去也收集了非常多的历史资料，所以我们可以提供每一个地点的历史文件还有故事。台南毕竟还是一个农业产区蛮大的一个县市，一个直辖市，所以我们希望透过在地的这样的一个元素，也能够把对农业的这个转型的社会跟农业它所必须要关怀这样的一个社区跟议题，加上人权的这个议题能够扩大，作为我们人社中心未来发展的一个重要的议题之一。其中简明仁董事长是日本时代台湾农民运动的重要人物，简洁的后生，所以签约仪式当中，大众教育基金会嘛将简洁这本重要的研究成果捐赠给成大，结合 AI 来打造台湾农民运动历史资料库。3个单位的合作，除了让民众对过去人权历史有更较侪认识，对食农农业发展更是正面的效益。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第25届金市奖颁奖典礼，中嘉集团总共入围29件作品，打破往年入围的纪录，而且佮得到年度系统耀金奖、创新服务奖、公共论坛节目奖、甲企变奖4项大奖的肯定，充分展现中嘉集团用心推广甲经营品德、创新节目内容的坚强实力。年度系统耀金奖得奖的是港都公共论坛节目奖，得奖的是高雄现场港都的现象市。创新服务奖的得奖者是双子星。企编奖得奖的是杜怀胜。第25届金狮奖颁奖典礼上，中嘉集团创下入围作品数新纪录，最终拿下4大奖项。本年度所属集团推出新服务，提供多元串流服务，提升客户的欢迎经验。媒体素养深耕社区，其中中嘉宽屏港都荣获年度最大奖系统跃进奖，从硬体建设到服务提升，全面升级，获得评审肯定。
港都新闻今年荣获系统跃进奖，我想实至名归。在每一年港都都历经了所有的一个年度计划，我们年年的挑战自己，希望不管从工程技术，或是从地方节目新闻制作跟公益回馈上，都能够回馈到我们的高雄市民。双子星推出的360度街景服务，结合媒体识读特程，展现创新实力。那我们双子星在今年可以拿到创新服务奖。那今年我们最主要推动的内容是我们用360度环景的技术来拍摄我们台南市的一些相关历史跟文化的景点，那把它运用到机上盒上面去，那可以让我们的老人家可以在家里面就可以透过机上盒环游我们整个台南市。中嘉宽屏北建首度挑战制播地方文史纪录节目《墓之物语》，深度探讨桃园龟山第一公墓迁葬议题，获得企编奖肯定。《墓之物语》这个节目，它就是从墓葬去切入，介绍桃园在地的文史故事。那我们呢，其实从无主墓做到家族墓园，从清朝日治时期到民国的，其实都有。那其实这中间过程中，真的是企划选题比较困难啦，因为包含像无主墓的部分，很容易就是做着也不晓得到底会不会有个结果什么之类的。然后呢，有一些议题也比较敏感，也要真的是受到很多学者或者是公司的支持，还有团队伙伴的协助，才能顺利完成这次的节目。中嘉宽屏港都高雄现场以深入的公共议题讨论，荣获公共论坛节目奖。我们高雄现场的节目其实是有许多的节目来宾，那包括公部门，然后民间单位跟学者。那我们是把高雄的声音在地发展，等于说是告诉大家这样子。那这个节目会得奖，其实是有很多幕后的人员在配合，才能得这一座奖。那是很感谢公司给我们这一次的机会。中嘉集团强调自制内容与地方生根，今年金视奖的优异表现，展现有线电视业者的深耕在地创新与永续经营。这一次在金视奖，我们一共入围了29项。那今天的颁奖典礼，我们也感到非常高兴，我们拿下了最大的奖项——年度系统跃进奖哦。那我觉得这对于中嘉集团所有的团队是一个很大的肯定哦。这几年产业面临影音串流的冲击，以及收视户的转型哦。有线电视经营其实大不易，但是我们持续我们追寻永续经营。那永续呢，我们认为就是在困境中依然坚持，所以我们会继续用影像来记录地方，为这个我们的经营区内的所有的收视户提供最好的收视品质。去年一整年，其实我们做了蛮多这个创新的服务，比如说我们做了这个机上盒360度的这个环景的旅游节目，那也带给民众不同的收视体验。那港都的部分，我们也获得这个系统跃进奖。那这个谢谢这个评审委员给予这个港都的肯定。那我们会继续的努力，然后把这个收视户的品质提升更好的品质。那也会持续在创新服务里面来积极的用心服务。从技术创新、服务提升到内容制作，让在地被看见。中嘉集团在数位转型的时代中，持续扮演地方媒体的重要角色，发现在地的真善美。记者黄日升、蔡小军、黄少明、丁克宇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8月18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碧纯，咱再会。